你好，欢迎来到 AI 学长的频道，我是小林。这个月的 OpenAI 开发者大会呢，重磅更新了很多新的功能，包括实时语音的 API、提示词缓存、模型蒸馏、视觉微调、新的 Playground 等。虽然是叫开发者大会，但是有一些更新呢，对于普通用户来说也非常的实用。这期视频呢，我们就来分享一下 OpenAI 的 New Playground，它有很多的优点，比如说可以帮我们自动优化 prompt 的提示词，不用开通 ChatGPT+ 会员，也可以参享 GPT-4o 等高级模型，还可以创建 GPTs，自由的在第三方应用当中调用。只要我们用好 Playground，它甚至可以比 ChatGPT+ 会员的功能还要多，真正的做到了既省钱，又能让你更好的发挥 ChatGPT 的能力。如果你喜欢今天这个话题，麻烦动动你的小手赞一赞。这个呢，就是 OpenAI 的 Playground，它是 OpenAI 针对开发者所开放的一个调试面板，也就是 OpenAI 新推出的一些模型、一些功能，比如说像最新的 GPT-4o 啊，还有 O1 模型它都会在 Playground 先面向开发者开放。那么也就意味着我们在 Playground 里面就不需要开通 ChatGPT Plus 会员，就可以享受最新的 OpenAI 的功能。特别是在这一次开发者大会之后，在这个 Playground 里面，它升级了一键优化提示词的功能。这个和 Cloud 的 Playground 类似，我们只要输入一句话的需求描述，它会自动帮我们把这个提示词转换成一个系统性的、性能更好的提示词。接下来呢，我们就重点讲解一下 Playground 里面的 Chat 栏目，这个一键自动优化提示词它的详细玩法，以及右侧的这些参数设置它分别代表什么意思。我就以要创建一个翻译助手为例在这里呢，让它来帮我创建这个提示词这是我的原需求描述，将收到的英文内容翻译成中文，要保持原意不变，并且尽可能的提高翻译质量。这个描述是非常简单的我们直接点击右上角，然后把这个需求描述输入进去，让 GPT 来自动帮我们创建一下。好，这个 prompt 已经优化完成了，将收到的英文内容翻译成中文，确保翻译准确且保持原始意图，提高翻译流畅性，使用适合目标语言的语法和词汇。接下来呢是这个翻译的步骤，首先是阅读并理解英文文本内容，第二步呢是确保文本的关键意思和语境，第三步的话是用中文表达相同的意思，选择合适的词汇和语句，第四步的话是检查翻译是否保持了原文的意图和主要信息，那第五步的话是进行润色接下来呢是输出格式，提供一段对照英文内容的中文翻译。第二的话是中文翻译因为完整的句子结构，下面提供了一个实例以及注意事项。整体来说呢，我觉得这个结构还是挺简洁的，并且该有的都有，没有太多这种冗余的一些不重要的信息所以这个其实也可以把它作为一个 prompt 的范本，包括后面我们自己去撰写其他 prompt 的时候，也可以去参考这个结构。那假如说你是想对比不同模型的输出结果，在网页版里面去做对比其实是不方便的它需要在不同的页面里面去切换模型在这个 Playground 里面呢，它是可以直接去创建这种对比的。比如说我这边可以选择 GPT-4o 的模型，然后这里呢我可以选择 GPT-4Turbo 的模型，这样的话呢，我们就能在一个窗口当中对比不同模型。另外大家也可以看一下这里它是有一个同步的功能。如果你开启同步的功能呢，那左边和右边的提示词呢是会同步的。比如说我这边增加一条这个步骤，那么右边的话它也会跟着增加一条步骤，这样的话对比起来就非常的方便。另外呢，就是它针对每一个模型都有一些这个高级功能，还有一些更详细的参数设置我们可以看一下右侧。首先呢，它是可以添加函数调用，也就是添加外部方法。比如说你的任务要获取一些外部信息，像天气信息然后资讯信息、新闻信息等等都是可以通过这个发克群调用去实现的。那么关于它的添加方法呢，在我频道里面原来讲 GPTs 的几期视频呢，都已经详细介绍过了，如何把对应一些网站的 API 接口给它转换成这个函数调用的模式，包括如何去写这个 schema 都已经是讲过了。如果不清楚呢，也可以到我的频道里面去翻一下 GPTs 相关的视频。然后接下来呢，就是这个输出格式，我们在这里面是可以约束这个 GPT 的回复格式的默认的话是这个文本格式，那么我们也可以这个 JSON 格式、对象格式，那么也可以指定格式。指定格式的话，
话，比如说有表格啊、列表啊、数组啊等等啊，文本对象等等都是 OK 的。然后接下来的话是这个温度值，它可以约束大语言模型的一个发散性。这个温度值越高呢，它的创造性就越强；温度值越低呢，它的回答就越严谨。接下来呢是这个最大 token 啊，就是不同的模型啊，它是有一个最大的上下文长度的。接下来这几个参数我们就默认不需要去动就好了。这些基础设置完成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在这边进行测试。比如说这里呢，我随便找了一段英文啊，对应的话就这段英文啊，它就会自动翻译啊。然后如果是说你看到这个翻译结果，包括它的质量是没问题的话，那么我们就可以去保存这个预设，点击右上角啊，它是可以保存预设的，可以让我们后面更快捷的去调用这一组基础设置啊。比如说这个名字呢，我就输入翻译助手，然后描述的话它是可选项，可填可不填。如果是说你要将这个助手这个预设分享给别人的话，你就点击这个开启获得这个链接都可以访问啊。如果不需要的话，你就把它关闭。那么我们点击一下保存，好，就可以看到右上角它多了一个翻译助手。那么后面我们进入 Chat 栏目的话，我们就可以快速的去选择这个翻译助手啊，然后它这里面的这些预设 prompt 参数设置都会直接进来。这个呢就是关于 Playground 里面 Chat 的一些功能设置主要呢还是这个自动优化 prompt 的功能我觉得是非常实用的。接下来呢，我们再快速的过一下其他几个功能。这个是实时语音的调试面板，这边是对话窗口，在这里呢，我们可以开启对话它可以获得这个麦克风权限，然后在线跟我们进行对话只不过这个实时语音呢，它的成本比较高。然后右侧的话有这个实时语音的一个系统提示词，下面的话还有一些参数设置。所以说如果你不是这个 Plus 会员，或者说你的账号还没有收到这个高级语音推送我们也可以在这里面去试用这个实时语音。OK， 然后接下来呢就是这个 Assistant 刚才也说了，它就是类似于 ChatGPT 网页版里面的 GPTs， 我们在这边可以创建助理然后输入它的这个系统提示词，选择模型，然后上传文件就是知识库，这边是高级代码解释器，然后这边的话是外部工具调用，基本上和 GPTs 网页版的一些设置是差不多的，只不过是它的布局不太一样然后下面的话同样有这些参数的设置，像这个温度值Turbo P 都是来约束大语言模型的一个创意程度的，约束它的一个发散性的。那么右侧的话就是对话窗口，像这里的话我已经创建了一个短视频文案模仿的这样的一个 Assistant， 当我创建完成以后，也是可以在第三方通过 API 接口的方式去调用这个 Assistant 的。和 ChatGPT Plus 会员的网页版对比来说呢，就是各有优势。网页版相对来说就会简单一点，门槛低一点，然后是收一个固定的费用$20一个月。如果你的用量多，其实用网页版是划算的，但是如果是说你的用量少，或者说你想获得更多的参数调试那么我们用这个 Playground 相对来说是更划算的。那么最后这个呢就是 TTS 可以把我们的文本转换成语音，有不同的音色可以选择还可以设置这个音质它的质量好坏都是 OK 的。所以整体来说，这个 Playground 它里面的功能非常非常的丰富，基本上涵盖了 ChatGPT 网页版 Plus 会员的所有功能，而且它的参数设置更加的丰富，包括这次更新后的这个一键优化 prompt 提示词，这个功能我觉得对于新手用户，对于小白玩家，如果是说想学 prompt 提示词，或者说想更快速的获得这个系统性的提示词，这个功能是非常有价值的。好，以上就是这期视频的内容，希望对你有所帮助。如果你觉得内容还不错，不妨点个赞，订阅我的频道，每周都会为大家带来最新最实用的 AI 应用技巧。再次感谢各位的支持和关注，我们下期视频再见。